今天给老公个惊喜，希望他以后不跟我抢好吃的了。哦。悠悠，谁还吃破瓜子？媳妇儿又背着我常用，这些都是我的了，一个也不给你。好你个糟老头子，白瞎了我对你的心，今天就让你对我刮目相看。吃大肘子怎么能少了辣酱？这是啥呀？这也太好吃了啊！哎呦，真的，这辈子都没吃过这么好吃的东西。再来一口。啊，太爽了！这。我怕等不到你的爱，又是雪花飘落的季节。鸡腿你也别想吃了，啊，真香！哎呀，我吸你的闻不到梅花开的香味。面条子，反正你也看不中，我就帮你一起吃了吧。长眼戏个，太好吃了吧？如果爱要让人心碎，正愁着没地方放，一起放进去吧，给他留个念想。贱娘们可不想好人呢。这不来了吗？来选一个，我选一个，那我选一个。好，你选那个吗？对，等大鸡腿，我的大鸡腿呢？大肘子呢？还有大鸡腿啊？你在这里了？快点去！哪有，我刚来什么大鸡腿呀？又来一个，我都不知道，你快吃吧你，你冷了，不好吃了。你给我等着。媳妇儿已经被气得蒙圈了。今天我哪里也不去，可得把我的大肘子给看好了。这辣酱蘸馒头还真是好吃，怪不得媳妇儿每天都吃辣酱。这馒头蘸辣酱好吃吧？嗯，好吃。这就是看着你一足够欢喜，有你在身边我万分感激。出鸡蛋了吧？我要出鸡蛋。我女儿还没来呢。吃饭了？来了。哎呀，有鸡蛋！妈，你往后面坐。碍事。哎，鸡蛋我也挺爱吃。什么？你鸡蛋我吃的？是我的还跟我抢？哎呀，这鸡蛋是我的。你听见没有？这是我亲妈，那向着你一个外人啊！妈，我这个奖我也不顾呀。亲生的就是好。有意有。你等着出空气吧你。明明是我生的，我们一个也吃不到。看什么看？你看我那看。贱娘们可不想好人呢。你就给我看个病了。天天，哎呀，哎呀，来来来，小鸡炖蘑菇，小鸡炖蘑菇，小鸡炖蘑菇，我先吃，你给他吃，你给他吃，给你的，你都有吃了，你还给我争啥呢？小鸡炖蘑菇，谁吃的斩我呀？拿走！哎呦，你想快点了，磨磨唧唧一天天的，你给我吃点呗，快吃！哎呀，小鸡炖蘑菇，我来了，你想吃，闷一会，哦，闷一闷更好吃是吧？啊，太香了！你磨叽什么？你快点吃！我还等着吃我的小鸡炖蘑菇呢。妈，你吃吧，你吃。你儿远来鸡蛋。哦，这么多的鸡蛋，丈母娘把鸡蛋都给媳妇了。给我一个呗。打你的，这是我妈给我的。来鸡腿也给你了。看到没？哎，看见了，亲生的。你就是个外人。贱娘们可不想好人呢。老妈算一个。丈母娘今天是咋？顾不过女儿。妈妈来差一点，快点，酸辣梅。丈母娘，就等着这点，有点不太寻常。就够了。那我吃什么呀？那妈，我吃什么呀？我没有吃了。你等着，你吃什么？你看着我吃呗。
是你的。哦、破西瓜呀！你就看这个笨的。嗯，妈，这西瓜也吃不饱呀，不当饭呀。哎，俩鱼不带上。啥也没有，还等喂再吃的。哎呀，可怜呐、啊！妈妈，你护着干嘛呀？破西瓜壳子有什么好护着的？哎呀，西瓜还等喂吃？我都还有机会呀。俩。看媳妇儿的酸辣粉吃的真香啊！啊，真香！哎呀，是我的，是我妈给我的颜色。我留点，留点是吧？留点，要好留点颜色。嗯，对。媳妇儿，这酸辣粉替咱酸酸麻辣辣的，真好吃，在哪买的？好吃吧？嗯，姐妹们，我们吃的这个酸辣粉嘛，真的是。媳妇儿今天是什么意思？我妈蒸的肉包子都是我的，这小子今天一个也别想吃。是不是大小王了？那我今天吃啥？哎呀，来，菜来了！哎呀，这是你能吃的吗？一天天不挣点三两两枣的，还想吃菜？辣酱给你啊！哎呀，妈妈，大家还有吃的吗？你等着，看到没？我才是亲生的！哎呀，你就是个外人！我能吃香蕉吗？嗯，拿走。我这亲生的待遇就是好啊，好羡慕，媳妇儿有妈妈疼。这小子眼巴巴看着我的肉包子呢。嗯，螃蟹的，看也没年份，看也没用，我一口也不会分给你的。妈肯定给我找好吃的去了。这个辣酱拌包子就是好吃。妈真香！哎呀，真好吃。让菜来了啊！哎呀妈，这是我的吗？还有菜呀？打开！我生菜叶子，这破生菜叶子谁吃呀？嗯。媳妇，你给我留点呗，我也饿。你饿啊？嗯，我知道你饿，你看不见，你饿了。贱娘们可不想好人呢。那我一会儿吃媳妇剩下的。聂儿真好忽悠，女婿别着急，好吃的在后头呢。我也想吃啊。看来丈母娘还留了一手。女婿，你可得快点吃，妈今天只能帮你到这了。妈真香啊！在媳妇眼皮子底下偷吃又太刺激了，虽然媳妇总是欺负我，但是妈总是偷偷的帮我，我这心里暖乎乎的。嗯，妈，这个包子干啥吧，真香，干吧。这年轻人，这小子肯定在另一边着急的流哈喇子了。